起的菌儿上瘾儿了，昨天都还去捡菌儿，把那些工具带齐全。嫂嫂拿来。走嘛，今天又带上我们亲爱的大嫂去捡菌儿。我捡不捡得到是个问题哦。那必须的噻，那个菌儿好切，烧烫，香得很哈。炒干点也可以哈。对，老唐是为追上线，冒着大雨又来捡菌儿，周身都打湿了。跟着来哟，我到前面帮你们舀露水。哦，小贩发财了，发现了一朵。老谭，我也开张了哦。嫂子看到没？这边。这就是起得早起，还是要在这头等我说的早。那个又看到了。捡菌儿要心平气和的，在那朝慢慢哈。这个菌儿不能乱捡，扔不到的不要。周身挂得稀巴烂，你给我拿些皂衣不出啊？看嘛，这里。要使劲将那回才好噻。今天终于捡到2个菌网，你看一下，还没氧化的。哎，安逸。好漂亮哦！嫂嫂，喊你下来捡呐！那脚下要搞快点儿，你毛子远了哟，听到嘛？等会走不到。轻点儿放。那种菌捡得好过瘾了。哇，早晨那朵也安逸。你看，那是我们大嫂捡那朵，莫放错了哈。哦，杨子马儿各是各的。嫂嫂慢点喽，这要找打扑伐哟。他一天都难到不吧？我是累。今天我们是完美收工，收获也不少。弄起来洗去。今天捡的细菌儿呢，质量还可以，比上次起码多一半哈。明天来没血，我来剥大蒜哈。要得，多剥点肉。弄腊肉炒啊？啊。哎，要得。他们说弄腊肉炒松鼠菌儿好吃得很，我来试一下看。烧点开水，把菌儿干一下。再切点新鲜瘦肉，烧汤。水开了。炒一把，那个烧汤一把。好。小肉片。我拿个先炒哈。那菌儿还是好，它不炒起不重。2种味道都好吃。等哪天落雨又去捡嘛，喜欢吃的话。喊嫂子来，他还不来劲。他要配合噻。那儿汤确实鲜美。用那腊肉炒起是好吃些哈。要到晚上慢慢吃。不花1分钱，能够吃上美味，只是个人辛苦哈子。